1，走！来，家人们开始了哈，各位家人们。他叫你我走2步，往左边还是往右边？欢迎我的张姐，家人们，欢迎我姐姐，来姐姐，我看一下啊，她眼睛都看得到啊。哎，可以了是吧？可以了哈，可以了，他说可以了，来家人们。他说可以了，来姐姐是不是可以了？你看是可以了是吧？你看到没有？他自己看的，来，他自己说可以的，是不是？他自己说是姐姐是你说可以的吧？哈。我说可以了，我也来第2步啊，第2次机会要你赢了我才有了啊！来，你说什么？我相信你，你也相信我，好不好？来，随便说，1、2、4种，赢了啊，赢了啊，赢了！来，家人们，来直接有请下一位啊，直接来。这个姐姐很，说实话啊，按道理讲，我本来可以多给她1次机会。这个姐姐很大方，来准备好礼品啊，礼品，直接有请下一位，来。真的，觉得能不能成功？带着，先带着。是啊，加油啊！啊，可以。这1袋米50，48。你不相信我什么时候骗过人？来，你去市场上，你给我看这个蓝瓶正宗蓝瓶在精品大米啊，48，这不是骗人。来，我给你带啊，来叔叔，你不要动啊，你不要动，你莫动哈，你莫动，我来动。来，咱们给你带，哎，你不要动，我给在你手上啊，你不要紧张啊，我怕你来带住啊。来，等一下啊！好，踏步抬起来，踏步抬起来，1、2、1啊！家人们，看到叔叔1、2、1，咱们不要紧张，抬快，抬高，要高，要快，要高，好，5、4、3、2、1，走。太坏了！你们给他宣导了，你们要负责任的啊！来呀，你把他宣导了，要负责任的阿姨啊！那个阿姨在宣你啊！来，家人们啊！哎呀，阿姨啊，你把他宣导了，你要负责任的啊！来，你走回去啊，前面走回去啊，哎，来，家人们啊，来，你走到哪里去了？哎呀，我的个妈呀，天哪！来，他们太坏了啊！那些阿姨太坏了，顾客都拉你啊！
好，可以，来，看好是吧？来，可以了吧？可以了啊，来，来，我看音乐有没有啊？好，有，爬起来，爬步，爬起来，要高，要快，要高，要快，好。高快看好，1、2、1、5、4、3、2、1，跑，快点！你们但凡有一个人说。咱直接终止这个游戏啊！大哥他，感谢所有深爱我的朋友，哦，感谢你们默默相守，感谢现在以后。不要说，我说了。等一下，我说了，你们直接去你们家拿啊！可以了，是不是？好，现在谁说都没用了啊，家人们，来，可以摘开眼罩看一下，来，先不要动啊，不要动，来，家人们，你们看到没有？来，我让你自己说，是不是差一点？差一点是吧？差一点。来，家人们，来，主播已经这样哈。来坐到这个会上，家人们，来，你们说 O 不 OK？ 说实话啊，支持主播的扣个一，来，哥哥姐姐们啊，来，谢谢我姐姐，真好看，家人们，是不是差一点啊？来，像这样就可以了啊。来，这样，来，大哥，咱们不要站中间啊。来，我还是给你一次机会。赢了我就有，输了咱就没有啊！好不好？来，只有一下啊，一次啊，预备，嘿！他赢了，没有办法，这个没办法，家人们啊，他赢了，来，再来。现在这一把，如果说有一个人说直接让他走人，我直接让他走人啊！我说话算话，行不行？但凡有人吭声，我直接让他走人啊！我跟你说，来，来，准备好啊！踏步，踏起来，原地踏步，来，踏起来，踏步，踏步，快，要快，要高，要快，要高，高，快，5、4、3、2、1，走，走，咱们退一点，退，旁边人退。但凡有一个人说直接让他走人啊！走，让，不要站中间，走开，走开，全部走开。一个握后，直接让他走人。我说只能看不能说，不能张嘴，你们听不到是不是？来，这没意思是不是？来，阿姨让一下啊，这样玩的没意思了是不是？这讲到没意思，来直接打开看啊，直接张开看。来，这样啊，来就。啊，差一点点是吧？这个是他们把你带乖了，我跟你说，你要听我的，咱绝对会进，信不信？你信不信说？
来，直接准备好礼物啊！把小礼品给来，把眼镜给我啊！把眼罩给我来，叔叔啊！咱们下次再来，这个叔叔很厉害啊！来，家人们，他确实很厉害啊！因为他那天晚上看到主播这样玩的啊，他那天晚上是看到我这样玩的，他走偏了，他能混得进去。来，家人们，这个一点都不开玩笑。他那天晚上，我当时不是我在玩的时候，他在旁边看，所以说，你看他偏那么远，他都能把它放进去。原因啊，这个是死的，这个尺寸是死的。来，直接有请下一位，咱们站中间，当然不要站中间。来，咱们。